以逸待劳，乐不思蜀。知己知彼。这个时候已经国家亮出来了，所以我就不亮了，免得故国安邦，须当如是。南蛮入侵，杀一下，杀一下，杀一下，就这样吧。雷杀，无懈可击。这个时候打错了，应该火杀。不怕你哦。使用无懈可击，乐不思蜀，乐不思蜀。这就是为什么要留个无懈可击的原因。任贤使能，无为而治。内修外攘，固正安邦。火攻，杀。嗯，打打杀杀，真没意思。决斗，杀。兵粮寸断。仿佛兮若青云之蔽月。以逸待劳。决斗，杀。杀一下，杀一下。哼，欺我江东无人吗？乐不思蜀，乐不思蜀，乐不思蜀。甲胄兵器，诸军兵器阵法分发，皆由我调配，等待时机，再战不迟。闪，无懈可击，无懈可击。内修外攘，固正安邦。内修外攘，固正安邦。顺手牵羊，无中生有。过河拆桥，待敌动而后发制人。九，雷杀。闪。军资之用，不可擅作主张。雷杀。以无魂魄保佑无儿之基业。直言归剑，内修外攘，主宜行，固正安邦。仿佛兮若青云之蔽月，知己知彼。借刀杀人，过河拆桥，客诉中原，杀一下，杀。玉容花貌难自弃。杀。战如雄虎，杀。不惜屈命。战如雄虎，杀一下。不惜屈命。军资之用，不可擅作主张。乐不思蜀。号令天下。乐不思蜀，诸军兵器占据，皆由我调配。执剑，顺手牵羊。直言归剑，远交劝主宜乐不思蜀，乐不思蜀，乐不思蜀。善用资财，乃为政。诸军兵器占据，皆由我调配。兵器顺手牵羊，按我所说之法分发。甲胄兵器，按我所说之法分发。以逸待劳。这个时候小乔应该是失误了，没有把这个白银狮子给卸掉。铁锁连环。内修外攘，固正安邦。任贤使能，无为而治。内修外攘，固正安邦。
杀。不善于千里袭人。九杀。战如雄虎，不惜屈命。卧龙出山，借刀杀人。善用资财，乃为政上法。仿佛兮，无懈可击。知己知彼。决斗，玉容花貌难自弃。杀一下，我已经看到他有黑桃。盈盈一笑，浇花。善用资财，乃为政上法。诸君兵器占据，皆由我调配。直言归剑，劝诸君兵器占据，皆由我调配。乐不思蜀，无中生有。乐不思蜀，乐不思蜀。请休息吧。过河拆桥，过河拆桥。九杀，闪，决斗。就这样吧。甲胄兵器，乐按我所说之法分发。甲胄兵器，无中生有。按我所说之法分发。诸君兵器占据，皆由我调配。就这样吧。万箭齐发，涅槃是乐，浩然大军。不怕你啊，无懈可击。不怕你哦。冰凉寸断，任贤使能，无为而治。失人不责，九乃我大汉立国之本。南蛮入侵，杀，杀一下，杀。火攻。哦，过河拆桥了。无懈可击，兵粮寸断，杀。起兵，等待时机，再战不迟。无为而治，穷敌不备。以逸待劳，乐不思蜀。闪，你我江东无人吗？仿佛兮若青云之蔽月，知己知彼。顺手牵羊，过河拆桥。火攻。任贤使能，无为而治。同心同德，火杀，救困扶危。闻主公欲受大司马之职，容臣不能，谢恩了。桃园结义，起兵，过河拆桥，等待时机，再战不迟。哼，与我江东无人吗？兵粮寸断，戮力同心，雷杀。仿佛兮若青云之蔽月，过河拆桥，杀一下。乐不思蜀，乐不思蜀，杀。休息吧。乐不思蜀，半扇，这可如何是好啊？无中生有，戮力同心，雷杀。我能铁索连舟，如履平地。同心同德，救困扶危。闪烁进击，闪烁进击，不备，攻敌不备。是桃源吗？飘摇兮若流风之回雪。闪烁进击，闪攻敌不备。
仿佛兮若青云之蔽月，知彼顺手牵羊。杀一下，我爸爸是刘备。杀一下，我爸爸是刘备。冀州之恩，来世。